你看，捡的不是狗就是猫。我在路边看它可怜，我就捡回来了。我来喂吧。喂几杯喂啥枪？就养点美容的。妈。 你去下地把火引去了。哦。<笑><笑> 婶娘，你晚上回来？是嘞，你也下地了？哎呀，都来了，老婆子，我都故意把地非得找来，一会儿我都把菜全部都拔了。哎，婶娘，你不是喜欢猫吗？我今天捡个流浪猫，你要不要？哎呀，你不早点说，俺老公采过宝来一个，你远点呗，你不是也喜欢小动物吗？俺妈不太喜欢，没事，我再问问别人。嗯呀，我也帮你问问吧，走了啊。 好，哎，我知道了，我现在就过来。哎，嫂子，正好。 我有点急事儿，你帮我看一下，我一会儿过来了啊。好，那赶紧去吧。好，谢谢啊。没事。嗯。 哎，老板，这个咋卖了呀？阿姨，这个15元一斤。哦，回来几斤？好的，阿姨。阿姨，这里43元。啊，谢谢了啊。好，阿姨慢走啊。 嫂子，麻烦你了啊！不麻烦，领着吧。谢谢了，嫂子。 小景，这个不是你的，我的袋子没系好，我记得。小景，你这袋子烂了，我给你换了一个。你。哎，淑珍。咋了，小景？ 我跟你说啊，我让 KK 帮我看下红薯，没想到他偷梁换柱，想他少的换我的多的。不可能，肯定不是这样人，你别瞎说。嘿，这还有假，这就是我从他手上抢回来的，别看他平时挺老实的，真是知人知面不知心呐。小景，咋弄嘞？听你说你嫂子嘞？大娘，没事，啥也没说。他大娘回来了。 哎，小景，你回顾吃了，不吃的大娘地多，我给你把去。够吃，够吃，够吃就行，话不能乱讲，别到时候不好看。你说是不是嘞？是，是。对了，大娘，你给婷婷说一声，俺小猫我给她找着家了，俺婆婆说养嘞。是的，麻烦你了，这猫俺几个养的好，婷婷喜欢。那中了，俺嫂子该高兴坏了，俺大娘我先走了啊。
妈，这苹果咋这么小啊？营养不良，不长好。嗯。妈，这苹果咋这么小啊？营养不良，不长好。妈，这苹果咋这么小啊？营养不良，不长好。妈，我给小江砍红缨的时候。 我看哪里袋子烂了，我就帮他换了一个，还要不听我讲，就把咱的红衣搬走了。婷婷，帮人是好事，帮好了叫帮，帮不好能顺账。嗯，妈，知道你心眼好，钱多的钱和物一定要慎重。知道了，妈。吃饭。大娘，嫂子，我来给你们道歉来了。没事，恁做的起来了。